这个 LED 吸顶盘用了8年了，好的跟不好的怎么辨认哈？你看中间这个电路板，这电路板个头多大？这个是新的，你看还能看到电路板吗 ？LED 灯珠直流电越存它越耐用，这么多大哥大它能不存吗？接这个灯，我的小命差一点都没了，看到没有哈？没电不电我，对不对？你质量再好，你啥东西，也没看关了灯没有？啊不，你别动，不用管是吧？你别动。哦，也不看它有电没电，不在乎。我手弹过了，哦，它有电，它该麻我一下了。是有电吧？没有。哦，你看，关灯吧。哎，我用手弹过一下，不麻我了。关灯吧。算了。关了吧。不，算了。哎妈呀，真够亮的！哎，它为啥不麻我了？刚才有电。你看，你说奇怪不奇怪？我弹它为什么不电我了？它这个灯比较高级哈，还有电扇，这个风速不能说不行啊，还可以。这一家我一接电话，我都感觉有点利润。你看马桶一圈往外漏水，它用水泥糊上了。水泥的话密度不高哈，它肯定往外渗水。它这个往外渗水主要是这上面这个法兰坏了，这个要拆马桶，要换法兰，然后打玻璃胶，包含材料费哈，一共200块，他不同意。他说他卖材料，然后出个人工费50，那我不同意啊。就这活找外面的人拆装，至少得300块，连材料费。谈不成去求走人，这不又给我加10块，不干，不能坏了行情。这家要修灯，免费的哈，有几根灯珠不亮。这个是他买的220伏的，里面有个小的整流槽。这个是旧的哈，它并没有标注是220伏的还是12伏的。这个钨丝并没有断呢，这个灯泡是好的，给它拆的稀巴烂，然后测测是直流还是交流，然后灯亮了。这个很明显，这个灯珠的底座没有擦好哈。然后这个灯亮的时候，然后我点这个2个触角哈，然后你测不出它的交流还是直流，外阳表上它都不显示。这个灯珠的话，我又给装上去了哈，我晃，然后有2个亮了。这个很明显哈，用的时间长了，那个底座氧化了，那都没办法了，灯座坏了，那整个灯都要换掉。至于这个灯珠到底是多少伏的，我还真不知道哈。去求。这个活是这个排风扇一开，然后都滋啦响，很明显缺油了。放心的了，那你这个告油，那没人给你告。换。这本身不太好用。就是时间长了，你告油了，它也是。即使轴承告完油，它也用不了多长时间，因为它磨完的铁锈都在里面。这就是2根弹簧，往里面一捏都掉了。4颗螺丝，这个还挺重哈。排风管拔掉，然后线咔嚓都下来了。他拿着这个旧的去买新的，跟他说了，这个旧的还要拿过来，我要拿回去，上交不可能哈，领导也不要这玩意儿哈，估计能卖个10块钱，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下期见。